好，接着我们看到高雄这个星期温度最高可能都来到30度，很多人可能家里开始吹了冷气，但是今天凌晨高雄接连发生了2起的火警，起火的原因疑似是和冷气设备有关，因此空调业者就提醒，冷气经过了一个冬天，很多个月没有运转，启动的时候要观察一下有没有异味或者是声音，如果有问题的话，超过10年机龄的冷气机，建议呢还可以送清洗，让业者来检修线路，确保安全。黑烟不断从窗户冒出，消防人员使用云梯车灭火。这处位于高雄市民权一路的办公大楼，14日凌晨1点左右突然冒出火焰，起火点疑似是6楼某间科技公司的冷气主机。可能是主机烧的，伊就嫌有气要泡我。时隔2小时，高雄市广西路上这处集合式住宅也发生火警，一名妇人倒卧楼梯间被救出，送医救治后没有大碍。这场火也把住户吓了一大跳。哇，好重啊！什么味道？就烟味啊。初步看是他家是起火点，这个客厅。客厅对，那烧哪个位置？比较偏向冷气主机的部分是，但是实际的那个还是要我们火调来做调查。起火点疑似又是冷气设备。这周高雄天气平均温度24到30度，不少家庭都开始使用冷气。空调业者提醒，冷气经过好几个月没运转，第一次启动时留意是否有杂音异味，也可轻碰插头背面确认是否有过热。先打开冷气，那先检查有没有异音跟异味的部分。那如果有的话，就请你们就近的冷气师傅来做检查。你也可以来检查你们家中的插头。会不会有一些发热的情况？是要去摸它吗？对，如果说这个插头在接触不良的情况下，这个插头是会发热的。专家指出，冷气平均使用年限为10年，家中冷气超过10年机龄，建议使用前请人清洗，也可顺便巡检电路安全，以防冷气灰尘过后堆积在机体或电路板无法散热，引发自燃。红十新闻王陈显坤高雄报道。